现在可以听到吗？我想确定一下，大家能不能听到我？太好了，大家都能听到。我们现在等待啊，论坛开始。大家好，大家都能听到我吗？我们能听到，非常感谢，很好。对不起，视频质量不好，我想，欢迎大家，非常感谢。各位的参与，今天的主题是数据治理以及有关疫情的一些实践经验。我叫 Gabriela Rosano， 我是研究员，在南非的科学家，我也是位于南非的一个研究中心的创始人。今天我们参与者还有许多几位参与者发言者。现在我想介绍一下今天这次会议的安排。会议分成三个部分，每一个部分发言者有五分钟的时间。我们听众也可以提出一些问题。接下来每个部分结束后，我们进行回答问答的一个阶段，特别是有关数据治理以及在疫情的时候这些技术的应用。第二部分是有什么样的机遇和危机在数据分享的方面，特别是在疫情的时候。我会介绍每一位发言者，在他开始发言之前，我们得注意时间有限。我想用这个机会，大概介绍一下我们今天会议的主要内容。在世界各地不同的地方，技术和数据，用不同的方式应用在应对疫情，这个应用的效果也有不同的程度，在不同的方法网上和网外，我们采用不同的手段。由于这些应用，我们引起了一些问题，有关规模、风险等等方面，我们需要考虑到许多社会方和经济方面的。有一件事情非常明显，我们需要注意，是更广泛的数据使用，我们需要更多数据，这些技术直接影响到数据治理的问题。我认为肺炎疫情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大幅度加快这个趋势，所以跟过去来比这现在的速度没法比。我来自南非，但是从更大的规模来看，我们可以看到有各种各样的尝试应用数据来应对肺炎疫情。但是我们有一个问题，特别是在基层特别是在国家层次找到解决方案。
我们经常不会考虑到各个地区之间有很大的技术应用的鸿沟，还有另一个方面是如何肺炎疫情和社会不平衡的关系。我们数据治理的框架，从而发现了有明显的不够。 需要进一步完善。这些不平等、不平衡，我们还能看到有的挑战，直接影响到有关创新的政策，以及在未来中我们如何进行创新。这些都是一些未来中很有意思的话题。那现在我们 在讨论，继续讨论需要强调，我们会议第一部分是主要是我们有什么样的实践经验可以分享，特别是在隐私保证、隐私保护。Robin Green 女士，她是 Facebook 隐私政策团队的隐私和公共政策经理。 他负责数据安全，在加入 Facebook 之前，也担任过有关公民自由的一些机关，也是负责隐私保护、隐私政策的方面。我们将，我们在讨论的时候，每个人可以举手，非常感谢。 非常感谢，我很高兴参与今天的会议。肺炎疫情告诉我们，现在越来越重要的是要保护互联网的安全，因为除了那个 Facebook 上的一些危险，我们还有因为分享很多的信息，所以说也面临一些风险，我们的。 言论这个自由也面临一些风险。今天的会议和其他相关的会议，对我们找到合适的解决方案，有可以提出贡献。我们有很多任务要执行，最重要的领域。 是我们如何可以进行合作，如何和朋友们和我们的家庭其他或者是其他同事在这个大流行下保持联系。我觉得我们有一定的成就，特别是我们也在这个卫生方面，因为提供很多国家的和其他来源的资金，能够促使科学的假的研究可以预测，这个疫情的扩散，有特别的地图等等，我们有很多成就。现在社会已经深入感到大流行的影响，所以我们必须控制防止疫情。继续扩散，这些技术可以帮助，更好的管理资源，包比如说，比方说，保护这个支付或者其他资源。这种数据首先是要采集这个并不间断，然后要非常好的管理。但是在世界各地，我们已经成功的能够帮助科学家采集的所需要的技术。我们支持这些官方的努力，支持科学家的努力。我在这儿想要强调，这种就是更好的关注信息资料，并不能进入隐私的权利。所以呢，现在我们可以集中于
这种与这些保护私营权利的一些计划，我们在给科学家在问为什么我们提供他们所需要的工具，同时必须一直考虑这个信息个特别是个人资料的安全。当然我们并不觉得我们找到齐全的解决方案，我们在这个肺炎疫情开始之前现在也一如以往，我们想要保持这个最基本的保护信息的原则，因为我们在管理大数据之前要保护个人的信息，不能太容易的识别，它要受到一定的保护。在这个背景下，我们必须确保个人的私隐信息得到充分的保护。所以我们可以说有很多有权益人员还有专家就是私隐方面的专家人权的专家都参加过我们的在这个方面的努力。我们也可以想所有的倡议所有到现在就是执行的倡议，或者是和相关部门合作，或者是和卫生部门合作，或者是和官方合作，但是我们都是保持这种合作精神。其他基本原则是自愿同意所有的这个和疫情有关的采集数据的一些倡议。最基本的原则就是说个人必须事先表示同意，这样子我们可以更好的面对疫情下的需要。我们必须非常好了解我们怎么处理、怎么采集、怎么储存个人用户的资料。我们在充足的时候要保证我们所采集的和存储的就是最小的信息，最需要的信息。另外呢，我们为了保证我们的安全的执行，或者是如果有问题的时候可以马上做改善，这样可以保证人权和个人这个私隐信息得到充分的保护。我觉得我们在这个方面做的非常好，因为我们帮助了人家保持他们疫情下的日常的沟通，同时呢我们特别骄傲保持了他们的信息的安全，非常感谢。现在我要邀请下一个演讲者他是法学家和社会家他现在在蒙特维德奥大学讲话，还有在乌鲁圭大学当教授。过去他在税务局工作，还有这个预算局工作。谢谢。非常感谢 Maria， 非常感谢邀请我，我很荣幸能和你们一起参与。我简略说一下。由于有各种的限制，2020年三月份，乌拉圭也进行了很多限制。我们有意识到，我们大家都有责任，对健康生命的责任。说到人权，很重要的是有关人权法庭，我们有出现了一些很多挑战。但是我们除了人权的角度还得考虑到有关一些国际的合同的执行
美国机关推荐暂时限制人权，但是这是我们行动的一个内容，与非常符合我们所做执行的任务。乌拉圭政府进行一个政策与非政府组织共同进行行动。 包括一些数字发展的机构，参与者还包括一些私立公司。我们是第一个国，我们是乌拉圭国家是一个比较前线的国家，有许多机关参与。我们实行了一些所谓的负责任自由的原则。 这个概念是一个大家都可以接受的一个概念。这是根据乌拉圭政府推行的一个保护数据和安全的一个政策。这个应用是基于数据比较重要数据，在灾难时期的时候，数据治理需要根据权利保护以及数据保护相关规定来执行。我们 我们已经也组织了一些研发组织团队，以及有关我们执行各种来自私立公司和公共机关，并且考虑到他们各个方面的利益，也包括数据的多样性。 以及能得到，以及必须得到的他们的认可，比如说卫生要求以及其他的法律规定的要求。我们创立一些条件和其他的规则。 有些私立机构能提供一些数据分析，向政府机关提供数据分析，还有一些科技团队提供，包括有关公民和其他的数据分析。我们推行一些法律规定框架，能保证透明度以及所参与方面的约束。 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比如说我提一个例子，就是有一个规定，比如人权、数据流量、隐私数据保护的方面。除此之外，我们还有共同的标准。如果有需要，比如说我们有一些个人信息。 我们需要评估，在收集这些数据之前，我们要提供一些消息，保证这些数据的透明度，以及考虑到所有这个数据权等的方面。我们这些推行的框架也保证，如何监管数据加工分析的过程。 以及也制定一个负责人，我们以非常清晰的方式推行了这些数据保护的规定。所以我非常期待大家的问题，感谢 Gonzalo 先生，非常感谢。现在有请 Carmela Troncoso， 她是教授，瑞士的教授，她也是工作于工程师和数据隐私方面。这是她的研发团队也在研发一个 DPFreeDiff跟踪协议。
这是谷歌也在应用在他们所研发的协议中的技术。非常感谢。非常感谢，非常感谢你们的邀请。首先我想告诉大家，我今天所发表的意见代表我个人的意见，也不是代表瑞士或者谷歌公司瑞士政府公司的意见。我们的这个软件是为了面临这个大流行情况的。我们知道这个追踪接触追踪是非常重要，我们也知道技术可以有所需要的贡献我们也知道大部分的人在自己的口袋里有一种传感器我们下一步的这个下回会议下我们可以回答你具体的问题，但是可以说我们最重要的要考虑的问题不只是这个隐私权利。我们觉得隐私是一种可以保护我们的人民我们的社会和我们的众民的一个方式，所以我们在设计过程中想要找到最好的追踪这个人和人接触的一个应用程序。可以说这些信息在过去是已经存在的，因为比方说在瑞士我们已经要求这个技术供应者所有的手机应该有安装的一个传感器，但是我觉得就是这个实际是一个未来的实际，它有的限制，就是说在项目中有一个一定的限制，我们发展的协议可以保证所有的这个采集的信息对其他的用途没有任何用就是说我们不能说这些我们还没有充分的了解这个数据的累积等等或者下一步处理就是和我们的这个设计最基的原则没有关系，我们必须在最初已经保证这些信息以后可以更好的保护但是我们已经现有的技术不能广泛的利用，因为有些技术还不是完全这个准备好，有些国家有一些流行的问题，有一些系统没办法接受或者支持这种的应用程序。意思是说我们在进入各个国家之前可以帮助他们就是建立一个完全的基础设施，我们的这个应用程序才会有效的使用。所以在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我们在决定要扩散这种的应用程序，可以保证最初要保证要保护信息，所以我们的这个应用程序是一个一种程序，就是它是适用 Google 的这个功能，所以这样我们形成了一个新的信息管理的一个挑战，因为我们除了这个管理信息还要管理基础设施。非常感谢Carmela 的说明。现在我们只要做一个小总结有一些问题我们想要考虑这些问题可以涉及到各种样的方面，所以我想我们的参与者就是对各个领域做出回答所以一个是给 Robin Green 的一个回答。Rush Abdullah， 你要自己问这个问题，还是我要读？我自己问。好，
Robin， 我有问题是这样，它是关系到 data forgo， 就是说，数据为上映的一个问题，这是 Facebook 一个项目。你可不可以给我更多的信息？我能听说过这个应用程序可以采集除了这个疫情以外采集更多的信息，是真的吗？尤其是有一个担忧，一采集的信息很难删除或者改善。我想知道这个项目完成后它未来的用户是什么。谢谢。确实是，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我们知道，很重要的一方面，我们所知道有关 Data for Good 的计划的事情，这不是一个专门应对疫情的技术。其他的技术供应者在过去的时候考虑也寻找这些集合数据和的技术，如何利用这些技术为了社会的利益。最第一次的时候应用这些技术是在疫情，但是其实这个技术已经有几年时间存在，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技术，可以应对灾难以及进行研究，在保护隐私的同时，以及让人们了解，比如说小型公司能得到成，在某些地区能取得成就，或者在暴风洪水各种情况的时候，或者在出现疫情，好像在非洲出现疫情的时候，我们也尝试利用这些数据，为尽快应对，现在就尽快应对肺炎。所以Data for Good 计划提供一些地图，研究员和一些组织可以使用，了解疫情情况，也一些非药物的行动可以进行。基于隐私数据保护，我们可以有效提供一些疫情扩散的信息。最后研究员使用这些数据进行一些比较好的决定。在台湾，他们认识到了哪一些城市出现疫情最大的风险。在意大利，他们也进行了有关封城的以及的情况。在美国在不同的地区也进行了分析，能非常清晰的发送向卫生组织发送消息。但是有关隐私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让我们觉得非常骄傲，我们提供的疫情防止地图能显示人们流动的路线和地方，这些是定位的地图，在某些地区的人们会接触到另一个地区的人们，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我们可以提前预计出现疫情的地区，我们可以帮助相关的疫情专家们预计疫情情况最严重的地区需要最大的帮助的地方。我们还提供一些流动和流动趋势的地图，以及不同的社群减少他们的流动的情况。因此我们可以知道在哪些地方需要采取防止的措施。我们还需要注意的事项是 Data for Good 计划采用与有信任高度比较高的合作伙伴合作，其中参与者只能收到一些集合的数据，也不会他们不会得到个人信息，比如说有关每个人可不可以删除或者编辑信息，这些数据不会通过这些数据不会
发现个人信息，比如说我们只能看到我们合作伙伴的使用的一些重要的信息。这些数据的集合能有效的保护隐私，此外我们还保证一些空间信息，及数据集合的设置，可以我们无法确定其中的每一个人信息的情况。这些流动的数据有关流动的数据也适用一些平时保护的信息，但是通过这些数据的集合，我们非常有效的保护。还有一件事情我想提到，我在刚才也提到了，我们现在在说一些自愿的使用 Facebook 的用户可以自愿分享他们的定位信息，通过 Data for Good 的数据定位数据，这些都是比如说每个 Facebook 用户的应用定位这个应用可以得到信息。 Data for Good 所得到的信息只有在用户自愿选择了分享这些数据的情况下，这些数据进行集合和加密，相关组织和机构只有在通过集合的信息才能使用，所以我们有非常有信心这些信息受到高度的保护。非常感谢 Robin。 下一个问题， Clayton Hamilton 先生，想开问麦拉女士的问题。在欧洲有许多讨论对隐私和人权的保护有关的跟踪技术。从比较广阔的话题，我们说到一些细节。在你发言的时候你提到了一些不合法的数据使用，在现在的情况下对隐私造成一定的风险。非常感谢Clayton。 这个问题是有什么样的风险危机，比如说我们已经提到了跟踪，现在还有一些现在的问题是主要是跟踪定位，现在这个规模从未有如此规模这么大的跟踪潜力。从建造同样的数据使用在一些比较好的目的也可以，也可以知道每个人之间的关系，我们也可以想到这些数据可以有一些不好的人使用。如果这些人用一些比如说黑客或者政府他们会阴谋控制人民。在设计这些应用，我们记住在这样的情况下，我想保证不会有一个比较大的机构或者单位能做决定谁在什么样的条件下使用这些数据。在过去的时候我们已经知道了，根据相关法律规定对我们来说很重要的是找到一个办法来这个系统能避免如此的风险。所以这是我一个想强调的方面，我们可以建造如此的解决方案，有许多技术，有许多人们
有这样的一个想法，这是一个很难的话题。我们需要改变我们的思维方式，改变我们工程师的工作方式，特别是在他们创造一些基于个人信息数据的应用，这是一个方式能帮助我们解决对隐私造成危险的危险。但是我们还我想提出一个例子，比如说 Cambridge Analytica， 以后就回到了他们所收集的信息是有关一些宏观的数据。我们要记住，我们在收集这些信息，总有可能有人以不好的方法来使用。现在我想提到最后一个问题，我们现在的部分最后一个问题。非常感谢。我有这样的一个问题。非常感谢，我觉得这里我们有非常好的这个，案例，就是 ，CIN， 因为我们现在有一个特殊的情况，但是在一般的情况下，我们也有一些重要的需求。我们的政府，特别是在乌鲁该，特别关心这些隐私的。问题，因为我们必须非常具体的确定我们的任务、我们的义务、每个人的责任。但是如果我们说这个隐私信息保护，当然我们在最初的这个阶段已经有这种信息保护的一个解决方案，所以我们可以进行一个相当的所需要的评估，然后我们可以进行一步一步的适应这个新的现实的需要。所以我们这样我们的这个信息管理人员从开始他必须不断的分析所需要采取的行动，然后需要的时候，如果个项目特别是在疫情结束之后要删除这些个人的信息，因为他最早唯一的采集的原因就是为了保护疫情的需要，还有我们还有其他倡议，所以我们要符合这些原则，这是我们所需要考虑的最关键的一些因素。其他方面，我们所采集的信息现在可以适用在一些诉讼中，另外呢，我们还有科学人员群准备的报告，然后政府决定这些报告可以公布，所以这里也要考虑我们就是意识的使用数据的问题。非常感谢，我这里看到有三个问题需要回答，所以我现在提这个问题，然后刚才演讲者可以提供回答。第一个两个问题好像有相关的关系，特别是好像给卡尔梅拉的，
你对这个追踪的了解是密切关心到适应的问题、因此的问题。你说项目之中应该有一些限制。第二个问题，涉及到疫情时期有很多人特别担忧，有些这个。电子政府、电子政务信息的一些方面，所以我觉得，人家就是非常关心他们如何建立对这种系统的信任。我们在下一个会议也要更多介绍这个信息，但是还有一个问题啊，Venice， 问的问题，我们是如何可以保证我们可以信息的完整性和具体性？比方说，我们怎么能控制阴性或者阳性测试的结果？我们能否对技术有信任？因为呢？我们是对我们的联盟一个重要的问题，我们如何采集这个信息。非常感谢。我刚才要回答的问题，如果是说完整性和具体性，还有这个资源。用户提供的信息的这个方面，我觉得所有的这些问题，还有这个缺乏报告的问题，或者无法接触技术的问题，我觉得这些问题都是关键的，就是我们必须保护我们供的信息。是正确的，是具体的，这样跟正确的信息是促进他们更好保护自己，保护自己的身体。另外呢，我们有一些信息可以分享，这个对信任方面，当然是关键的，无论是在何处。另外呢，我们对这些隐私权利。就是制定非常高的要求，这是我们的信息在聚合的时候，就是对他们对信息进行一定的处理，这让我们的公民已经不必担心他们的个人信息保护方面。如果一个公民他自愿同意可以使用他的信息，我们就授权使用他的信息。我们在这个设置，就是程序里面的设置，可以提供这样的同意。我觉得这是非常透明的一个程序，这样用户也可以充分的了解何种信息进行我们的处理。非常感谢 Robin。现在到了回答。如果是这个用户提供的信息的报告，我觉得我们的官方对这些报告可以起非常重要的作用。保证我们的所提供的信息是正确的信息。我觉得联合国的角色也是非常重要的，然后我们的政府部门角色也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在这个聚合信息扩散之前，我们要批准这些信息，批准这些报告。因为呢，我记得这个负责的保障负责性的措施也是非常重要，我们在国内执行了
相关的措施。我们以这个人权原则为主。Carmela 回答第一个问题，我们是否已经超过这个新定义的限制？我觉得大概的概念我们已经是了解到，我们觉得隐私是要保护个人信息，但是现在我们觉得是更重要，因为是社会科学界他们觉得私隐是这样非常基本的一个要求，但是如果他是无法处理，是一个无法处理的概念，但是我们没办法继续我们的研究。我觉得有很多信息都可以分享。我已经参加过特别多会议，我告诉大家充分的告诉大家我们的项目是有什么样的目的，我们的原则是什么，我们的工作是什么，我们的工作作风是什么。我一般情况下我没有在这个方面的经验，但是我已经介绍过很多次，其他专家也告诉大家，不只是这个技术的原则是什么，但是很多国家请我们支持他们改善自己的基础设施，因为我觉得我们的应用程序只是可以补充基础设施，但是如果没有基础设施，那无法工作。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方式来完成会议的第一部分，在人权、隐私以及信任是多么重要的，有关隐私以及数据的访问，以及如何这些事情有相关的连接，我们可以更好的了解这些每个方面都是之间连接的。接下来我们进入会议的第二部分，要讨论如何所推行的技术影响数据治理的看法。第一个发言者是 Clayton Hamilton。Clayton Hamilton 是电子卫生和创新的负责人，他负责支持和创新相关的电子健康的项目，加快广泛和包容性系统卫生系统，特别是在技术范围内，保证用户和公民能得到一些更好的健康保护。非常感谢 Clayton， 非常感谢刚才的介绍。现在我们可以做到什么？我们可以考虑有什么样的机会和潜能使用数据技术。我想提到一些经验，在欧洲地区中的国家的经验，如何这些技术影响我们在疫情的时候的情况，也连同在我们还是面临一些无法访问直接访问在实时访问一些数据和信息，即便这些国家几十年以来发展这些系统，但是在疫情突发的经济中我们还是面临一些不对的使用资源的现象。即便我们可以得到一些数据，我们还是无法有效的进行分析以及使用这些信息的分析。刚才 Robert 说的大部分的我们不是总是能够对这些数据的质量进行认证，我们还没有创造
使用数据的技能以及使用数据的文化，能够推行新的政策的基础。我们特别是在疫情期间中发现了这种趋势和现象。那从政府的做法角度来看，我们现在用这些在疫情期间的经验，适用在发展人工智能，在这些方面，我们有一些国家组织提出的一些问题，比如说，对数据治理的责任和道德方面，我们说一些推行在国家层次上使用实行这些系统是我们经常没有掌握好如何在国家层次正确使用隐私保护以及 privacy by design 的这个概念，以及数据中和以及公共和私立的合作，这些因素都在疫情期间中得到了加强。我们从而进入了一些解决方案，是有时候会因为有目标的或者偶然的采用了一些不对的使用方法。我们也理解，在另外一个层次上，我们还有立法和资源的一些方面，比如说我们看到了一些例子出现了。立法国家立法有不同的不一样的对这个方面有不一样的理解，所以我们进一步强调，这种法律规定需要有充分的理解，在世界各个地范围内，很重要的是，还是人工智能和机器学习方面。这些因素不能只限于国内的情况，这些技术是非常关键的，是在国际合作和交流，我们怎么能贡献于得到更大的数据库来解决一些问题。还有一个另外一个角度，就是不同解决方案的重要性，他们的安全性。这些系统经常在有些情况中没有实际上有的无法适用在合适的时间，应该用合适的方式。政府也需要什么样的情况出现，并且需要采取什么样的手段。还有一个平等的和公平的角度，我们可以我们比如说甚至可以加速一些不平衡不平等的现象，数据的技术不是在这个方面不是一个新的现象，道德的因素应该加入到数据技术的推行。我们不希望能遇到一些现象，比如说不是所有的人民能使用电子医疗的技术。电子医疗的技术，比如说因为没有自由或者无法辨认每个人，或者是无分而得不到这些服务，有的人没有足够的技能，也不会使用这些电子手段来得到服务，有的人也可以因为激进的限制来得不到这些服务。如果我们能以正确方式解决这些问题，我们需要保障所有的利益，需要在这个公共的系统中能有所有的人享受。我到此为止，期待大家的问题。非常感谢 Clayton。现在我们有请 Rasha Abdullah 博士，他是
开罗美国大学记者和大众传播的教授，他也是 IGF 联合国 IGF 的顾问，还有他也写过几本书和科学文章，受到了几项奖评，在社会和政治参与方面的科学文章。博士女士，邀请，非常感谢 Gabriela 刚才的介绍，非常感谢邀请我参与，我非常高兴，这是一个成为我的情况，这个情况是越来越多，我们能够认识到如何重要的是数据，以及网上的通讯。这些措施可以进行数据治理，收集影响我们的生活，这个情况给我们带来很多约束，因为来自数据的信息作为一个目前情况的一个重要的部分，但是相关的责任和风险是一个很重要的一部分，因为我们不知道这些数据是如何收集的和分析的，这带来给很多人带来很多严重的问题。在世界各地有些地区拥有特别少的数据，这些数据的来源是稀少的，主要是来自于政府，特别是卫生部提供一些数据以及有关需要采取什么样的措施的消息，比如说有人确认以后应该采取什么样的行为，通常无法确认这些信息的准确性，我们都是从政府的来源收到这些信息，我们都需要自动接受，经常公民没有足够的信息，有很多问题，但是并没有很多回答。我们不知道什么样的数据政府进行收集，有什么样的数据现在以前政府没有收集，现在开始收集。但是还有另一个重要的方面，是不是现在政府收集的数据真的对疫情发挥关键的作用？是否这些信息进行加密？是否进行保护？有没有跟其他的政府部门提供，比如说执法机关呢？这些数据如何储存？如何使用？而且这些数据的收集什么时候结束？我们希望在疫情结束的时候，应该完成收集这些数据。但是在疫情结束，这些数据到底要交给谁？而且有谁在拥有和控制？这个政府现在承担很大的责任，让政府不以不正当的方法、不正确的方法使用数据，在北非，进行了许多行动和应用，比如说跟踪，有一个埃及卫生部的应用的跟踪应用，其目的是提高人民的对疫情的意识，但是埃及的人口比较大，有少数的人下载了这个应用，可以自愿下载，但是有关这个应用的使用有很多滥用的现象，这个应用还是需要输入一些比如说护照号码或者身份证信息，需要下载的收据里，这个应用到时候就自动收集每个人的定位信息。突尼斯也有类似的应用，收集定位信息，这个在注册这个应用的时候也需要提供电话号码。那有关应用这个应用的使用政策，现在每个星期都有大量的下载。
摩洛哥的人口比较少，也有类似的应用。这个有关使用应用的政策不是特别清晰，特别没有详细的条款，我也没有找到一些相关的信息。正如我刚才所说到的，需要输入护照号码、身份证、电话号码。应用也可以得到各种各样的信息。我们需要考虑到这些信息到底要做什么呢？有很多人提问，比如说，我也想知道，这些信息的使用方式。我觉得他们所要的信息的量是太多。南非有更好的类似的应用，身份，以匿名方式来应用，每个人都需要同意接受这些隐私条款。这是一个更好的方式。考虑到在应对疫情的时候的需要，我们需要得到详细的信息和数据。那我们要知道，在一些地区条件不是那么好的人口，他们的情况到底如何？埃及大概有60%人口使用网络，从90%到100%的人口使用手机，看不同的数据是这样的一个比例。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每个人都有手机，因为很多人拥有2部手机或者3部手机，这意味着有一定的人口部分不拥有手机，并没有技能。很多人不具有书写和读写的能力，也所以得不到一些基本的信息，有关应对和自我保护的信息。政府应该有义务向所有的人，不管他们能具有还是不具备相关的设备，向他们关键的信息。这是一个值得提出的问题，但是对方的答案特别少。我想再强调这些比较关键的方面需要我们讨论的基础，数据和信息，这些信息的透明度和责任。我们不能降低我们的警惕，我们需要考虑我们提供的数据由谁来收集和如何引用。谢谢，非常感谢博士女士。现在有请 Amber Sinha， 她是印度社会和互联网中心的负责人，负责人工智能以及虚假信息。他参与相关委员会有关人工智能的委员会。此外，在班克勒大学工作。非常感谢，非常感谢。我们能看到疫情导致了我们有需要采用数字解决方案，比如跟踪数据，大量收集的数据。我们要看两个解决方案。我们如何应对这些这些解决方案负面的影响到，导致有的人口的一部分不能使用。
数据应该帮助我们更快地应对疫情的危机。我们很容易因为比较恐惧疫情的扩散而很容易把我们的自由和数据给别人。政府现在大量收集人口流动跟踪联系等信息。政府虽然如此不能忘记电子数据跟踪不能替代一些手动的行动基于一些非电子的解决方案。比如说拿印度这个国家为例子，我们有非常有限的互联网的应用率。此二，如果有人没有足够的测试，那如何可靠的是联系和利用的跟踪解决方案在应对疫情方面。让我们最绝望的是在很多国家应用不能解决所有的问题。经常有些解决方案不适用所有的技术带来的潜能。在第一部分我们讨论到了比如说隐私，考虑到隐私，在我们分析所使用的技术，我们经常没有加入有关隐私保护的部分，比如说在联系和流动跟踪这些应用中。这些应用用户的经常得不到他们相关的保密信息的足够的保护。我们可以在这通过这样的应用分享一些与疫情没有任何关系的人相关的数据，所以隐私保护是关键的因素。这些数据需要有正确的保护。所有的信息在进行最后的决定之前需要考虑到。在过去半年内我们准备了框架设计数字系统。在过去六个月内我们尝试推行这些系统应对疫情。遗憾的是我们进行有关数据治理的行动，但是主要的作用还是应该由国家机关来推行。第二方面是技术框架需要设计和考虑到用户的情况，用户的权益有遭受到潜在的风险，侵犯他们的权益，有时候是必要的，为了能使用这些技术。有时候我们有必要一些技术如果影响到人权，需要从人权方面来考虑。他们基于一种潜能有关限制技术的使用范围
特别是针对一些使用这些应用的单位和机关。używamy tych ram, które 我们使用这些框架来可以发展跟踪能力。我们的合作伙伴，包括同样在哥伦比亚、墨西哥，工作，我们能看到。 按照这些规则的，也没有很，在很多情况下没有遵守我们刚才提到的规则，在很多地方连这个都不够。这些框架能帮助我们接下来的行动，在特别是在应对疫情。 I wreszcie, systemy technologiczne mogą dawać odpowiedzi, które wiedza oraz potencjał. 我们已经快结束会议第二部分，现在我们要进入问答的阶段。第一个问题 ，Gonzalo 向 Clayton 的问题。OK，我们这个最好的工作规范，你可以就是告诉我们一下，在这个卫生方面最好的工作规范的成就，可以，我们有一些一系列东西，不同的国家已经试过。如果我们看这个设计的构成，就是如何可和可以访问数据。 可以看有如何法律的保证，社会和科学对这些数据的管理有时候它有一些不确，数据的敏感性、质量或者是安全措施是需要保证的，好像很简单，但是。 有的情况因为缺乏信息的安全，导致一些重要的成果，还有一些这个解决方案的时候，我们要决定怎么好分享数据还是不分享数据，不允许分享数据，各个有好处，我们觉得。 这些一种工具可以帮助国家更好的管理，还有一些时间上的一些信息，就是如果我们在这个卫生方面集合很多信息，我们自己觉得可能没有学习各个案例或者分析各个案例的好，但是实际上。 如果分析这种信息，聚合的信息，我们可以有更好的了解。我们可以从不同的角度分析国家的卫生情况。如果有一定的政策促进这一种信息的提供，我觉得有这种政策很。 很难考虑，我们怎么要提供这些信息？但是我们可以避免人家每一次提供信息，每次要问自己这个信息的用途是什么。如果我们没解决这个技术的缺乏，或者是我们不清楚在一个项目或者一定之后，我们如何处理这个信息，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经常下，我们会有两个不同的访问权，一个是输入权，一个是访问权。
另外呢，我觉得我们必须加强卫生这个部门在他们管理方面，让他们有更好的管理作风，这样我们可以更好的工作。非常感谢。然后我们还有一个问题。首先 Robin Green， 然后 Rasha， 非常感谢，非常感谢你的观念，还有这个初步的意见。我觉得你可以更多告诉我们，这个疫情会有什么样的结果，对基本的人权自由，对信息，对这个言论权，然后政府采取了什么样的措施，如果你分享这个信息，其他国家可以向这个规范学习，然后我们最好就是可以要什么样的人，什么样的人群参与我们的这些措施。非常感谢，我觉得你的问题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真的有一个问题，这个言论问题在这个世界的部分是一个主要问题，在这个疫情之前已经存在的问题，但是现在也受到一些影响。我觉得有一个潜在的问题，如果我们提供更多或者采集太多的信息，但是我们不知道这个可以引起什么样的结果。我现在想不起来任何案例什么特别悲剧的案例。我觉得我们就是继续日常生活，可以说这个可能不是非常好的做法，但是我不会想起来因为疫情而引起来的一个案例。我觉得风险是这个对数据的管理，因为如果发生一个实际的风险，我们会有更多的移民自愿的放弃一些自己的自由，就提供更多的信息，因为有人告诉他们，为了保护自己的安全，你必须提供这些信息，这是一个问题。非常感谢。最后的一个问题是给 Camilla。非常感谢 Amber， 谢谢你的意见。我的问题是，我们怎么使用普通的技术，比方说我们可以使用在这个机械化方面。我觉得Muhammad 提了一个问题，实际上这个疫情数据不是正常的数据，所以我们也不知道它有什么样的成本。那基于你的经验，我们怎么可以最好避免一些问题？然后最关键的是什么？是设计还是执行中一些可以解决的问题？非常感谢。我觉得我们可以采取一些措施。之前我说早期应对措施是一个可以说的案例。另外呢，我们也可以看人家的翻文权。你刚才说有些最新的技术，但是我们必须看他们这个期权的设计。我们现有的是使用一些传统的技术，我们可以我们开始了用它，为了保护，为了就是保护
健康，或者是其他社会的需要。所以现在我们要提问题，这些技术的内在的一些特征，它有什么样的效果，它是否可以有一些社会排斥的因素或者歧视的因素。如果我们只看这个实际的原则，如果我们要求这个早期执行的管理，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可以成效的态度，因为大部分都是远控的技术。另外呢，我觉得我们必须更好的保证人权，所以设计也好，综合设计还有这个执行作风都是非常重要的阶段。我们必须就是综合看这个问题。非常感谢 Amber。所以现在我还有其他观众提供的问题。所以我们看看我们如何做。收一个问题是这个数字的扫盲问题。现在因为我们有不同的对这个数字是技术使用的这个水平，有的人没有了解，所以我们如何能够，特别是在跨国的这个执行上更好保护数据。另一个问题是消失了，我们能否讨论一些这个数据储存的问题在世界上，因为现在在澳大利亚有一个新的做法，两个不同的州的数据可以用新的方法使用。这个问题有一点复杂。下一个问题是因为有很多国家还没有相当的立法，还没有适应保护法。那我们在已经结束后，我们会如何处理这些问题？所以我觉得我们不断的在进步。那这些规范，我们需要一些标准官方的使用。还有一个问题，我们这个论坛好的这个工作规范，所以最好的是什么？我现在给每个人一个机会回答这些问题，然后我们的时间越来越少，请你们保持时间的纪律。从 Clayton 开始，非常感谢。我想回答第一个关键政府的问题：如果没有适当的规范，我们怎么做？这是比较简单的问题，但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观点，因为每个国家它必须保证透明性，各个方面是得到确定、得到确认，是成效。所以我们首先要知道合法能够采集什么样的技术，然后这个卫生部可以监管什么样的方面。我觉得我们在交换最好的工作规范是非常好的，我们有非常好的案例。有的国家
他们的这个数据安全得到非常好的保护。我们今天讨论了一些风险，他们已经考虑了这些风险，所以我觉得我不能给你你所需要的回答，但是我们真的必须有一个基础，所以要非常诚实的说，我们还需要付出很多的努力，国家政府才付出努力，才可以保证这些信息的安全。非常感谢。Russia 博士，请你回答。非常感谢。我可以完全赞成 Clayton 刚才的意见。我觉得我们的国家缺这方面的立法努力，所以现在我们没有一定的基础。我们不知道这个滥用或者错用的这个可能还是存在，所以我觉得我们作为国际社会，作为联合国，或者是其他世界世贸组织这样的组织，共同合作下，我们可以保证这些最需要的措施得到执行，所以我们要继续提问题，就是说这些数据我们是多长时间被存储，我们怎么管理这些数据。非常感谢 Amber。 我觉得这里这个问题涉及到很多国家还没有相关的法律，所以我觉得这是问题。但是在印度，比方说我们也没有这样的法律，但是这个私隐权常常因为有其他法律是规定这个方面，所以尽管没有一个叫做信息保护法的一个法律，我们还是可以找方法然后了解我们如何可以更好的使用这些技术，还有最好的工作规范。我觉得我们必须看一些成就，因为要看到每个案例的严重性，要看到我们所需要面对的问题或者处理的问题，因为如果有些事件可以影响到国民民国你提的问题，我们如何做。我觉得问题很难，因为经常的意见是有很多国家会成立一些数据库，所以我觉得第一个问题是国家间的一个普通的作风，之后我们才可以想想其他比较复杂的问题。如果先要定立基础。非常感谢。这里有些从俄罗斯说的人说，你可以给我一个总结话语，所以请大家就是用一句话做对今天会议的总结。非常感谢。我只想要感谢大家给我这个机会参加这个会议，分享我非常佩服其他参与人。我就觉得这个疫情之前我们看到
政府部门好，也企业国家也好，都是有非常主动的应对，然后我们也做很多努力，要为我们的国民提供最好的信息，然后呢，我们也保障人可以。 对政府有信用，有信任。我希望这些努力，他对防治和管理疫情都有好，都有一些贡献。非常感谢。 非常感谢，我觉得，我们必须注意到，访问自己的数据是最基本的权利人权，所以我们必须保护这些数据的信，我们也在采集数据之前必须保持。 必须保障，我们在这些信息、管理或者冲击事件结束之后，我们也要查出它。另外呢，我们必须有一个表忠性的标准，因为我们都要保证我们所使用的语言是同样的语言，我们有思想一致。非常感谢，我觉得最后一句是未来。 我们怎么会更好的保护适应？也许因为过去的经验，我们要重新想我们如何设计我们的技术。也许有另一种方法，我们可以重新做设计，因为大流行告诉我们这些系统里面，可能需要新的采集方式或者新的处理方式。非常感谢 Clayton。 我觉得我说要说的是，政府一定保证透明性，一定有负责性、责任性，因为我们可以向他国家学习很多的东西。 有的国家有非常好的案例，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前途，所以我们要大胆的面临未来。Rasha博士，非常感谢，Clayton和我好像要说的话非常一致，我非常赞赏，我觉得放文心。 这个透明性，这是关键的关键词，Amber。 我觉得我们要更好的设计我们的系统，我会有非常积极的态度，要保证没有人。 避免任何排斥，非常非常非常感谢。所以我现在就要感谢各位的参与，我们今天管理这个数据的管理，我觉得我们有一定的基础，已经达成一定。我觉得我们从这个疫情学习的，好像大家同意。 我们想要现在有新的技术，要投入，所以我们应该有什么样的政策，保证最好的执行？我们知道背景是什么，所以首要的问题是，实际上我们的这个环境，我们的目标是什么？数据可以提供什么样的帮助？
我们是要什么样的标准，我们要何种平衡，我们想要更好了解设计的这些使用的效果，我们要避免任何滥用。如果我们想要执行一个新的解决方案，我们必须考虑后果。所以呢，我们这个疫情之后，这些新的技术可以存在很长时间，所以这些东西值得考虑。非常感谢大家的参与，非常感谢观众。我非常高兴参与今天的会议，谢谢大家。